儿子，吃点啥？吃呗。有黄瓜，还有小饼干。你想吃点啥？我吃点南瓜，还有妈妈冻饼的。啊，行，那你吃吧。慢点喝啊。跟妈打个招呼吧。嗨。给妈比个心吧。吃饱了跟妈妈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宝宝，妈妈有点饿了。哎呦我天，这啥呀？这是饼。哎呀，谢谢宝贝。你要不要吃点儿？我不要，我是送货的人。哦，宝宝，妈妈渴了，能不能给我拿点水？哎呀，我天呐！谢谢宝贝。宝贝，我手脏，你给我拿点卫生纸呗。谢谢宝。我先开始了。宝贝，这没有垃圾桶，给我拿个垃圾桶呗。谢谢宝贝，你太能干了吧！谢谢宝贝，谢谢宝宝。我觉得有点无聊了，你过来给我讲个笑话呗。讲吧。有一天，小兔子在森林里拉圆圆的粑粑。第一个小兔子说：“你为什么拉圆圆的粑粑？”“因为我是用奖励的。”故事讲完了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拜拜。爸爸的。爸爸的。我的。妈妈的。啊。妈妈的。啊。爸爸，你自己上就拿一个。什么意思？自己就拿一个。好，继续。我还没尝两个呢。好了。只有2个了。这爸爸的。好了。这是妈妈的。哦，你自愿少吃一个嘛？你是自愿的吗，儿子？我自愿想吃2个。哦，自愿想吃2个。你要是被胁迫的，你就眨眨眼。没事啊。哦，谢谢宝宝。谢谢儿子。好大方啊。1、2、3。好，开始吧。草莓呀。我怎么开了黄瓜了呀？黄瓜呀。我也想吃草莓呢。我也想吃草莓。我也想吃草莓。我给你换一个草莓。不要了，不要啦！妈妈给你换一个好不好？不要啦，不要啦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我以为，这黄瓜不是一般的黄瓜呀，这是水果黄瓜。这是水果黄瓜啊，这个最好吃了，这个。这个很甜，跟那冰淇淋味道一样。啊，对。你这个南瓜比我这草莓还甜呢。哎呀，太甜了，比草莓好吃多了。太好吃了吧？绝了！哇，太好吃了。太好吃了。如果你在外面遇到一个陌生的叔叔阿姨或者是一个奶奶，然后他过来跟你说：“小朋友，你长得好帅呀，好漂亮，跟我走好不好呀？”我不要。啊，那奶奶抱抱你好不好？我不要。
那奶奶这里有棒棒糖，奶奶给你一个棒棒糖吃好不好？不好，这样棒棒糖会牙齿疼。哦，会牙齿疼啊。那奶奶这里有那个好吃的哈密瓜，你要不要给你吃？妈妈，你就给我准备一个哈密瓜了，不能再吃哈密瓜了。哦，那奶奶找不到回家的路了，小朋友，能不能陪我回家呀？不行，我没法陪你回家。那你如果外面你突然找不到爸爸妈妈了，这时候应该怎么办呢？这时候应该找警察帮忙。找警察叔叔帮忙是不是啊？我可以跟坏的警察叔叔走，可以跟好的警察叔叔走。你怎么分辨他是好的还是坏的？好的警察叔叔是戴警察帽的，也可以戴警察服。哦，真棒！你不去叫我，就大会能叫出来。有些是个灰，你这个小葫芦呀，好，我等一下，小葫芦呀，好了。好吃吗？好吃，这糖葫芦太好吃了。爸爸尝就好了。很谢谢你。这就是我一个棒棒糖。你去吧。你来了？要睡觉吗？好了，我们开始学说话喽。你说爸爸妈妈，爸爸妈妈，你说爷爷奶奶，爷爷奶奶的，你说哥哥姐姐，哥哥姐姐，你说叔叔爷爷，爷爷，你说弟弟妹妹，妈妈，你说你好，你好，你说谢谢，谢谢，你说再见，再见，舒不舒服啊？再见，得不得劲儿？再见。真棒！这是爸爸吗？不是爸爸，这是螺蛳粉儿。爸爸不有吃的，超辣吗？不辣，妈妈没有放辣椒，要不要尝尝？啊！你妈妈怎么买了这么多螺蛳粉啊？那不得好几十啊！这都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螺蛳粉，8大配料，锣鼓鲜汤，这一袋不到15块。我还买了好多小零食，好吃又便宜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，而且现在有超多优惠券限时发放，买到就是赚到，就在评论区先到先得哟。刚开始进来的时候，他爸还在哄崽子睡觉，等我再进来的时候，他已经把他爸哄睡着了。气得我赶紧让崽子把他爸拍醒，起来给崽子换睡袋，换上睡袋更精神了，满床打滚。理解他爸为什么买这个拼接床了，宽敞又舒适，怎么折腾都不怕。整体木材用的是欧洲进口山毛榉，做工很不错，搭配的空气纤维床垫是可折叠的，拉链设计可以拆卸，脏了也不怕，还贴心搭配了缝隙条。和大床真正实现了无缝拼接，等宝宝长大了，直接变成1.5米大床，展开床垫就能睡，真的太方便了。等娃不睡了，还能变沙发，还得是他爸会买东西，崽子开心，我们也开心。